今天教你用扑克牌做收纳盒，准备一副不用的扑克牌。一、2张牌交叉折叠，像这样将2张牌固定在一起。同样的方法做8个。2、扑克牌对折，将8个小方块串联起来，拼成一个8边形。3、扑克正面朝下折起来，插在边框缝隙，插满8个，用透明胶固定。4、扑克反面朝下折起来，插在边框缝隙，再用透明胶固定。5、扑克中间剪开，像这样折8个，插在衔接处，固定结构。一个桌面收纳盒就做好啦。